你要选哪一种？赶快开始，确定我们来看他怎么做的。来，我看一下。先拿一个玻璃瓶。智慧梦工厂。好，然后嘞？你是最爱拍影片的？对，我正在拍。我要看他怎么做。这是什么？精油吗？好像是水，类似水。洗手乳啊。先加洗手乳，再水。好，我们等一下看一下，他要加。你竟然又是拍影片？什么机器啊？智慧梦工厂。现在是加什么？这是精油，刚刚的洗手乳。然后机器震动，机械手背。对，他拿盖子。他没拿到盖子。那是一个字句，有了，在后面。你看他怎么装上去的？啊？怎么装？他有拿到盖子吗？有啦。哦，要自动旋转。然后嘞，拴紧的。我开始拿到后面那一个。还没拿到了，等它摇一摇。哇，神奇啊！你看他自己。哇，要给我了吗？什么啊？算了。哎呀！有没有？好，把它贴上去，来看一下，这就是所谓的什么尤加利洗手